Hello， 大家好，我想回答一下从哪里可以获得草木灰。草木灰大家都知道非常好，它是一个富含的磷肥、钾肥，它是一种碳的肥料，它是植物生长、开花、结果和树干的生长以及抗病的关键的营养成分。如果你的植物生长、开花、结果有问题，或者是显得瘦弱以及抗病能力弱等等，适当的加一点草木灰会有极大的帮助。我还发现，如果你的这些植物的根部的土壤底下有很多蚯蚓或者很多的益虫的时候，这时候这些一些动物它们会闻到这些蚯蚓的而过来，去扒你的这些土壤，然后抓蚯蚓吃。这个时候呢，可能去损害了你的植物的根部。所以说呢，我们适当的加一点草木灰在表皮，这样可以改变这个土壤的味道，这样防止这些小动物的侵袭。啊，草木灰这么好。那么我们从哪里可以获得草木灰呢？那么草木灰第一个获得的途径，这就是你家的壁炉。那么通过壁炉呢，我们可以烧一些木头或者是树枝，这样的话我们获得的一些草木灰。那么烧壁炉的时候，我们首先要 check 一下，就是根据这个当地的 spare air 这个规定，Bare Air 他们都有相关的规定，非常详细，大家需要去 check 一下，去根据上面的规定，在合适的时间烧合适的木头来获得草木灰。那么从壁炉的后面我们就可以获得这些草木灰，打开这个口我们就可以把草木灰 收集起来。那么另外一个途径就是我们在公园里边，我们有很多很多的 barbecue 炉子，那我们可以看到在公园里边的有很多这样的设施，而这个里边底下都有非常多的这些草木灰。那么我们找个塑料袋，周末的时候到那儿去装一袋子回来。那么我们可以从炉子上边或者是炉子下边有一个口，我们可以获得很多的草木灰。当然你自己做 barbecue 的时候，那么这个草木灰也是可以用的。如果有 party 没有 party 的时候，自己弄块肉烤一烤，然后你吃肉，你的植物吃灰。另外我们可以通过自制草木灰，我们树枝树叶呢，我们把它掺合在一起，然后我们可以存在来堆肥，这样的话也是一种制作草木灰的一种办法。那么这种堆肥呢，就含丰富的这些草木灰的营养成分，磷和钾。那么我们有一个自制草木灰的视频，那么大家可以参考一下去观看。那么还有一个途径就是到商店里面去买这些含磷钾肥料营养成分比较多的这种复合肥。那么这种复合肥呢，你们可以参考这个营养的成分，那么可以最主要的观看就是观察一下它的这个磷和钾，就是 potassium 还有 phosphate， 那么主要是参考这样两个指标，选择那些这两个含量比较高的肥料。那么一般的来说呢，我们比较就是树皮树干这些，比如说 mulch 或者是 mulch mixed 这些肥料，特别是就是一般的来说它是有这种比如说 raised bed 这种肥料，就是底土基本上都是含磷和钾和类似于草木灰的肥料，所以大家可以选择这方面的肥料也可以来代替草木灰。那么总而言之呢，我们可以有很多途径来获得草木灰，壁炉烧
或者到公园里取，或者自己烧 barbecue， 以及自制有机肥，或者是到市场去买购买。好了，谢谢大家收看今天有关草木灰的视频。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请点击屏幕右下方的连结键，订阅、转发、点赞和收藏。谢谢大家。